欢迎各位前来观看 GNC48 Team G Victoria G 公演。在观看演出的同时，请注意以下事项：一，请各位观众听从工作人员指示，凭票依次入场，不要拥挤，并对号入座；二，严禁携带任何易燃、易爆、有毒危险物品、刀具、金属器械、易碎品等危险物品进入场内；三，严禁携带未经主办方授权准许的横幅、标语、旗帜、条幅以及其他用于宣传物品入场；四，严禁携带灯牌、纸板等易遮挡他人观看演出的物品入场；五，严禁携带任何可用于摄影、摄像、录音的设备入场，如有携带需寄存到指定寄包处；六，严禁用手机对任何演出内容进行任何形式的摄影、摄像、录音行为；七，请勿在场内投掷任何物品，场内严禁吸烟，严禁踩踏座椅，不得翻越隔离措施；八，不得以任何方式干扰演出的正常进行，严禁观众之间相互谩骂、攻击或故意制造事端等过激行为；九，如在场内发现违禁物品或违规行为，现场保安及工作人员有权没收违禁物品，或请有违规行为的观众立即离场；十，请大家妥善保管好自己随身携带的贵重物品，如手机、钱包等。以上，演出马上就要开始了，请大家耐心等待。欢迎各位前来观看 GNC48 Team G Victoria G 公演。在观看演出的同时，请注意以下事项：一，请各位观众听从工作人员指示，凭票依次入场，不要拥挤，并对号入座；二，严禁携带任何易燃、易爆、有毒危险物品、刀具、金属器械、易碎品等危险物品进入场内；三，严禁携带未经主办方授权允许的横幅、标语、旗帜、条幅以及其他用于宣传物品入场；四，严禁携带灯牌、纸板等易遮挡他人观看演出的物品入场；五，严禁携带任何可用于摄影、摄像、录音的设备入场，如有携带需寄存到指定寄包处；六，严禁用手机对任何演出内容进行任何形式的摄影、摄像、录音行为；七，请勿在场内投掷任何物品，场内严禁吸烟，严禁踩踏座椅，不得翻越隔离措施；八，不得以任何方式干扰演出的正常进行，严禁观众之间相互谩骂、攻击或故意制造事端等过激行为；九，如在场内发现违禁物品或违规行为，现场保安及工作人员有权没收违禁物品，或请有违规行为的观众立即离场；十，请大家妥善保管好自己随身携带的贵重物品，如手机、钱包等。以上，演出马上就要开始了，请大家耐心等待。观看 GNC48 Team G Victoria G 朱一新生日公演。在观看演出的同时，请注意以下事项：一，请各位观众听从工作人员指示，凭票依次入场，不要拥挤，并对号入座；二，严禁携带任何易燃、易爆、有毒危险物品、刀具、金属器械、易碎品等危险品进入场内；三，严禁携带未经主办方
授权准许的横幅、标语、旗帜、条幅以及其他用于宣传入品物品入场。四、严禁携带灯牌、纸板等易遮挡他人观看演出的物品入场。五、严禁携带任何可用于摄影摄像录音的设备入场，如有携带需寄存到指定寄包处。六、严禁用手机对任何演出内容进行任何形式的摄影摄像录音行为。七、请勿在任何场内投掷任何物品，严禁场内吸烟，严禁踩踏座椅，不得翻越隔离措施。八、不得以任何方式干扰演出的正常进行，严禁观众之间互相谩骂、攻击或故意制造事端等过激行为。九、如在场内发现违禁物品或违规行为，现场保安及工作人员有权没收违禁物品，或请有违规行为的观众立即离场。十、请大家妥善保管好自己随身携带的贵重物品，如手机、钱包等。十一、请大家爱护剧场卫生，爱护剧场人人有责。以上，演出马上就要开始了，请大家耐心等待。我是 GNC48 Team 剧的朱一新。GNC48。
绝，要我快步继续前进，不经意能听见轻快的月亮，月亮，柔和的锋芒，夜晚总是高高在上，陪在我身旁。星光闪耀，众人都鼓掌，好想长大和你一样勇敢和坚强。一天一天的蜕变，谁能一日复一日，仍期待着，是否太傻？如果我能像月亮一样，如果有一双翅膀，不怕黑暗绽放锋芒。如果
这是我一点点的愿望。
感谢大家前来观看 Jenny Fortier Team G Victoria G 朱艺昕生日公演，谢谢大家。耶！今天我们的 MC 话题是一句话祝福欣欣姐姐。耶！那么先由我开始吧。大家好，我是 Jenny Fortier Team G 的徐璇，欢迎大家来观看 Victoria G 以及猪猪的生日公演，谢谢大家。耶！谢谢。然后祝猪猪生日快乐。然后我记得第一次见他的时候，就是他不太爱笑，对。然后今年我觉得他的脸上笑容变了很多，然后猪猪笑起来也真的很好看。然后希望猪猪以后可以笑容更多一点，对，然后心情每天都很美丽，对，就这样，谢谢大家。耶！大家好，我是 Jenny Fortier Team G 的罗涵月，感谢大家前来观看星星的生日公演，谢谢大家。耶！罗涵月，谢谢大家。耶！然后祝猪猪的话就是，他这一段时间都在。即使在我们公演这么满然后又很忙的情况下，又一直都在排练他的声带，每次都是比如说前天我们下了公演，大家都好累好累，然后都回房间了，就猪猪一个人默默地转弯走进了排练室，看起来特别的惨、对，然后很辛苦很辛苦。然后希望今天的表演可以完美，然后肯定会有越来越多人喜欢我们可爱的星星姐的，因为星星会发光。好，谢谢。你太冷了。等一下，我们就扛住。我什么时候能期待一下韩月的初心？下次吧，下次。今天韩月就来初心女孩发光。对对，就是毕竟是我们猪猪猪猪姐，不对，星星姐姐。猪猪姐姐。我好多外号。猪星姐姐。猪星姐姐。什么鬼？有开心吗？对，然后生日快乐。好，谢谢。谢谢大家。耶、谢谢你，谢谢大家，还有别忘了，谢谢蕾蕾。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谢蕾蕾，感谢大家来看朱一星的生日公演。耶、谢蕾蕾。谢谢谢谢。耶、yeah! 不敢过来的。祝猪猪生日公演能够顺利。对，好久没有回来了，然后也希望你新的一年能够开开心心的。谢谢，这个很真挚的祝福。也希望你在大学能够开开心心的，看你每天都很快乐。是吗？对。怎么看的？朋友圈里看到的。突然变成了相互祝福。对，然后就是希望新的一年能够完成你自己想要到达的目标。好。对，谢谢谢谢。耶、好像那种给人好，多谢多健康，每天都来一份。合力维 C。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陈珂，大家可以叫我 CK 或者科科。感谢今天大家来看猪猪的生日公演。耶！陈珂，谢谢谢谢谢谢大家。耶！来吧猪，对猪来猪来，就谁家的猪掉了？对，谁家的猪掉了？好烦。就是那个希望就又长大一岁了嘛，就希望压力不要那么大，虽然这段时间就除了你生日公演之外我们还有很多要排练的，然后就希望你生活愉快，然后每天都过得很开心，多喝热水。然后还有什么我要讲一些不一样的祝福。好，科科就是类似于你刚才我要告状。什么？刚才我下去听到陈珂在后台大喊大叫，我猪掉了，有猪吗？不是，这个猪掉了是因为这个猪。然后希望待会儿的生日环节能够顺利，就是毕竟忙了这么久嘛。然后等这段时间大家忙完又去休息室待一起吃饭吧。对，就这样，生日快乐。今天晚上就去吃。今天晚上就去吃。我请客。好好。星星姐姐，我今天晚上不在，下一次可以补回来吗？星星姐姐，请我吃哪儿吗？我去加利福尼亚开演唱会。你在做梦？你在想？真的，陈珂是真的吗？他已经给了我两张家属票。对，你也在做梦？真的吗？
什么票？我给你三张吗？我给你四张。他说你看演唱会唱什么？你唱什么？唱星星会发光。好，那就这样，就祝你生日快乐。好。耶！哇哇哇！爱家爱生活。快过去！等一下，不要站到我这边，快过去。人家还。哎呀。还有个开头没讲的，爱家爱生活吧。你站在我这里，大家好，我是 GNC 14 Team G 的曾爱家，大家可以叫咩咩，谢谢。这个应该让我来，因为每一次我都出现在他们两个中间。好意思吗？就是猪猪一直很照顾我。那我们回避一下。猪猪一直很照顾我嘛，然后我以后也会好好照顾猪猪的。然后就是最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每天跟我一块吃，还越长越瘦了。哎呀！正常一点嘛。大家都是自家人，啥的，我们都是自家人。我们在这累了，没关系，放开了说，坐下来休息。大家都是自己人，大家都是敞亮人。哎呀，没什么，没有什么。你来干什么？花童，花童，花童。灵芝，我们家是灵芝，灵芝蹲一点，没见过那么高的花童。灵芝，你看你们袜子，你的袜子。我就两句话就说，就是猪猪每天跟我一块吃，然后感觉还瘦了，希望能够把它养胖一点。好，谢谢。哇，花送花送花，我觉得瘦挺好的，没有胖一点好看。好，在他心里怎么样都很可以。哎呀，你们很正常。哎呀，走啦，快点走啦，代替品，快走，快点走啦，来，快走，下一我们快走了，下一组，走啦，拜拜，拜拜。好 MC 是不是？今天干想走卖的啥呢？被窝里。大家好，我是 Jennifer Tate Team 俱乐部，可以加可以叫小杨或者可加，感谢大家前来观看猪猪的生日公演。耶！谢谢大家。耶！我来了。我刚还以为第一排走了你就不过来我旁边。没有。知道在爱家后面讲生日祝福有多那个吗？不会啊，你讲甜一点就可以了。我甜不过。好，祝猪猪生日快乐，然后芳龄永远18岁，开心。8岁。好，8岁。然后一直都会是狙队的金花。对对对，是狙队。我们猪猪是狙队最金的花。对，看这里。最狙的花。最狙的花。什么话？你知道刚才我跟黄晨云说我想这样跟你说生日快乐，但我怕你听不懂。什么？我还真听不懂。听懂了吗？听不懂。猪猪生日快乐。哇，你是这个吗？你怎么会这个语？你比我都大好吧。没有，好，谢谢。希望你能以后多来找我玩，虽然我觉得猪猪不是主动找人玩，那就我多来找你玩吧。相约那个什么休息室吧。好，今天记得要来吃饭。不行，减肥，我明天还要上课。好，是的，好好学习。咋唠上家住？我们去吃了。然后祝猪生日快乐，谢谢大家。耶！我们要守护的是亲情、友情，还有陈佳莹。大家好，我是 GNC 48 Team G 的陈佳莹，大家也可以叫我小家伙。感谢大家前来观看。观看猪猪的生日公演，请多多关照。耶！三号，陈佳莹。谢谢大家。耶！然后祝猪猪来，然后祝猪猪的话，就希望他今年可以越来越美丽动人、活泼可爱、聪明伶俐、乖巧可爱。我不可爱。然后对，然后叫还有什么？对，希望今天成功，哎，马到成功可以用在这吗？
可以是吗？啊，我有点懵。成功，出道成功。这个倒不行，马出道成功。对，然后就希望你今天可以就顺顺利利、平平安安。晚上吃什么？让我想想，你们想想吧。吃海底捞。吃海底捞吧。还猪肉吧。你们牛肉现在可贵了，猪肉现在好贵的。对，吃烧猪。别，也很贵吧？我们改吃牛吧。牛更贵吧？现在猪不是更贵吗？但牛本来就很贵，懂吗？就猪可能就升到它的一半，就叫贵了。对，懂了。对，然后就这样啦，生日快乐！耶、yeah! ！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张琼宇，大家可以叫我苏洛或者琼琼。谢谢大家今天来看猪猪的生日公演。耶、yeah! ！张琼宇，谢谢大家。耶、yeah! ！来了。对，首先祝朱姐生日快乐，我很喜欢叫朱姐，朱姐，对，我是不是就是唯一一个叫你朱姐的？辣条也这么叫，哎，张扬锁了，没有没有，然后就感觉朱姐一直是一个很简单快乐的人，对，然后就希望你能一直这样子无忧无虑，简单快乐，天天开心，然后遇到。舞蹈的时候都难不倒你，一学就会，一记就住，然后跳得特别好看。一记就住，一记住，一记就记住。对，好，对，就是对对。我还有什么特别的祝福？你要特别的祝福啊？就是。祝你幸福美满，特别吗？好，我会跟我们 Team G 幸福美满的。对，嗯，我们 Team G 是一家人，我们一家人幸福美满。好，对，这个好。然后，对，生日快乐！然后等会儿的表演顺利，最好能够炸场子。你们到时候让他们给力点，就是表现。他们肯定会。那个发出激动的叫声，猪叫，猪叫，对，一定会的，对，生日快乐，真的有猪叫，声音，对，好，这不是鸭子的声音吗？谁带了儿童鞋过来？这是猪猪，你也知道是猫哎，不能，哎，为什么我们没有？就我们跳 unit 可以，我们应该在头上戴一个那种可以叫的，大家好。轮到你了，越来越多猪了。好，这些猪别叫了。到你了，到我了吗？他就完了吗？哦，这样。出门之前照照镜子，新的一天要想册子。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李珊珊，谢谢大家来看朱一星的生日公演，谢谢大家。耶！祝我出道两周年快乐，就还蛮有意义的，对吧？然后现在就让我来祝猪猪生日快乐。我跟你讲，你知道吗？你的一生都是宝贝，因为就是摸摸猪脑袋，福气又可爱；摸摸猪屁股，来年更幸福；摸摸猪大腿，全部都加腿。哦、可以吗？可以。就祝你今年，因为我在认识猪猪之前，我一直觉得猪猪就是。不怎么爱笑，但是我认识他之后才发现他真的好可爱，讲话什么的都很可爱，所以我就觉得，对，就很不错。希望你今天生日公演能够圆满成功，然后希望你没事多摸摸自己的脑袋和腿还有屁股。好，怪奇怪的自己摸的。好吧，就是这样，祝你生日快乐，然后越来越可爱，越来越幸福，越来越美好，越来越快乐。好，谢谢。不用谢。耶、yeah ！邻家小妹在哪里？在这里。大家好。
好，我是 GNC48 Team G 的林佳佩，大家可以叫我塔塔。谢谢大家来看猪猪的生日公演。耶、yeah!谢谢，耶！然后祝猪猪，首先说一下对猪的印象是皮肤白，然后长得还行啊，长得挺审美果然有问题。谢谢你的认可。不，对于以前就是长得可以的，然后现在呢是越来越好看，然后祝我。亲爱的、敬爱的、可爱的猪猪，生日快乐！然后，嘴变甜了吗？我，对，在你面前我什么都变得很甜蜜。那可不敢。对，然后还有祝你什么呢？我觉得猪猪进步最大的地方就是他的表现力越来越好了。对，在我眼里，这些年来的变化有三年了吧。快三年的变化，就是从他第一次登台表演到现在的变化，最大的就是舞台魅力越来越强，可能这也是大家喜欢他的一点。对，还有长得好看。对，然后就是这样，谢谢，祝你生日快乐。耶、yeah! 又是许愿就会灵。我是 GNZ48 Team G 的徐爱玲，谢谢大家前来观看 MG 公演以及猪猪前辈的生日公演，谢谢大家。耶、yeah! ！徐爱玲，谢谢。耶、yeah! ！来，让我呼吸一下新鲜空气。对，今天是我想到的新梗，我说可以不吃，可以不拿，但是一定要呼吸新鲜空气。对，徐慧玲，你在他旁边好黑哦。怎么会这样呢？你过来我们看看呢。不用了。没有，我们朱姐在我心里就是肤白貌美大长腿。对，然后我刚认识朱姐的，不叫朱姐，叫星星妹妹。可以。对，星星妹妹的时候我还很紧张，因为她看上去就是一个一朵就是带刺的玫瑰，因为毕竟我们第一次的合作就是lay down，够刺激的，就刺激的认识。但是后来我发现我们真的很聊得来，然后刚好最近一起当仔仔的妈，对，然后就是相谈特别愉快，然后就希望以后猪猪呢家里的猫猫也就是健健康康的，然后我们星星妹妹也健健康康的，开开心心的，然后希望她就是这段时间特别的忙，希望今天结束可以好好休息，然后开开心心的，生日快乐。耶、yeah! ！那么接下来就请欣赏下一排小伙伴的 MC 吧。耶、yeah! ！储藏你们的声音，我就是黄楚怡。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九黄楚怡，大家叫我奶黄包、洋洋后奶黄酥。感谢大家今天来看 Victoria G 以及猪猪的生日公演，谢谢。耶！黄楚怡，谢谢大家。耶！对，猪猪的生日祝福就是多吃点，你太瘦了，你好意思说我？不是真的，就是猪猪，就是我觉得他就是越吃越瘦，就是我有时候就是那个什么，就来剧场上班的时候他走在我前面嘛，然后就这样子，然后我就说天哪，猪猪的腿怎么又细了，就会发出这样的感慨。对，然后就之前冰冰还有反正就准备公演的时候就他们都很慌忙嘛，然后呢你就看到他们那么慌忙，就已经开始着急自己的生日公演了。对，然后呢就希望你今天的环节都能顺顺利利的，一定可以的。对，祝你生日快乐，谢谢。耶、yeah. yeah. 一个福两个兵，我是你的福冰冰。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福冰冰，感谢大家来看猪猪前辈的生日公演，谢谢。耶！加油，胡冰冰。耶！谢谢，对不起。耶！就是刚叫错了，平时都不是这么叫你的，应该是叫你星星弟弟才对的。啊？为什么？
因为你不是金花，你是瓜。不是，但是你刮起来的时候很瓜。对，就是对猪猪的第一印象就是很高冷，就是我都不怎么敢跟他讲话，然后接触下来之后就感觉他很温柔。对，就很温柔，就平时我们相处的时候他就很温柔的关心我，像个就是像什么厨师，不是像像我家人一样。对，这么高评价呀。是啊，因为你很关心我，就是然后呢就他很温暖，平时我都会找他玩，然后希望你一家人能幸幸福福的。然后呢家人，对哦，你问候我父母。不是，是是那个渣渣，就是你们。对，然后跟那个爱家，然后永远幸福的生活在一起。对，就是这样，谢谢。耶、准备好了吗？在童话里最英雄的是GGBOM。 大家好，我是 GNC 4 Ten Team G 的朱欣，大家也可以叫我 GGBOM。 欢迎大家观看我的生日公演，谢谢。耶 Say no， 谁在家人路盘春，世界无双独一份，西湖小小大路边，花生月底雨夜深，祝一起生日快乐。谢谢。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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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哎，我在，我在，谢谢，哎。谢谢。耶！好，到我说话了。然后怎么给自己祝福呢？然后给自己祝福怪奇怪的，然后就随便说一点吧。然后非常感谢大家一路的陪伴。然后就是希望以后可以一起走下去，就是很官方的话。然后刚刚在冷餐也说了，就是谢谢大家一直这么包容我，这么支持我，然后我也会快点长大的，然后成为你们心目中就是那个别人家的小孩，然后我会努力的，谢谢。耶！通往幸福的口号是芝麻开门。大家好，我是 GNZ48 Team G 的灵芝，你们可以叫我朗基。谢谢大家来看 Victoria 机，祝一新生日公演。耶！谢谢，谢谢，谢谢。耶！就是其实就因为我不是没有上前半场，所以 MC 就是没有位子嘛。然后我就跟猪猪说，我说猪猪你的生日环节就会没有我，然后祝福我也不能给你。然后说为什么？我说因为我不上 MC。 为什么？我说因为没有我的位子。为什么？我说就是就想一个就是猪猪这种人就在一个边，我说你上来站我的位置，站在我的旁边，有什么事我就给你担着。我觉得我就不行，不能，就是我就觉得就是因为我刚进团的时候嘛，然后我有一个外号叫 BB 机，然后就是因为我话很多，我们那边话很多的意思就是 BB 机，然后我就说我出道了，我的外号叫 BB 机。然后罗可嘉就跟我说，二期有个前辈叫 GGB 哦，你要是敢叫 BB 机，你就是跟他自我对还是什么的，反正就是说我就跟他对着干嘛，就刚好名字是反过来的那种。我说啊，
后来我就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就觉得他很可爱嘛，然后但是我们因为有一些矛盾，他就然后我就看他不爽，他也看我不爽，就是然后包括他后来就是来预备生的时候，我也不跟他讲话，他也不跟我讲话，然后他平时不笑的时候就这样，就凶不拉几的，然后就对吧，你们懂吗？就你说骂我呢，凶不拉几，不是就是夸你可爱。好，然后有我跟凶不拉几的就不必了，就然后就是后来我跟猪猪就是正式熟的时候是有一次我们都在点外卖，他一个人就是有那种渴望的眼神看着我们。我哪有，有就一个人坐在那没就很想点，但是没有人就是没有人注意到这个眼神，我就说前辈你要点吗？点什么呀？对，就是那一次点外卖的时候跟他熟了，熟了之后就有一次我在 舞蹈室哭的时候，然后就他就过来问我怎么了，然后我就跟他说，他就跟我说了很多那种毒鸡汤，但是别人跟我说毒鸡汤的时候都没什么用，但是朱一星跟我说毒鸡汤，我觉得每一句毒鸡汤都特别有用，然后他就升格走了，他就跟我说了一句这样的话，没关系，我在剧队等你来。我当时说你怎么知道我会来剧队，然后我升格的那一天朱一星就给我发微信，看吧看我说什么，就说你会来，就然后就觉得朱一星是一个神算子。我在真情实感，现在就是我就说就是我觉得朱一星就是因为他姓朱嘛，我就觉得很亲切，因为我是灵机嘛，他是就是猪跟鸡是一家嘛，就什么时候的关系，就是什么您继续，就觉得然后他也每一次都在安慰我，就跟我说很多很好的话，就觉得然后这一次跳低烧我就扒得很那个，朱一星就明明在忙自己的生日公演，忙得都已经怎么办啊什么，就已经忙得焦头烂额，他还把手机放下，那你要我教你吗，我说你要吗，然后就来，然后他就教我，就明明自己的事情都没有准备好，然后还帮助我，我就觉得他真的对我很好，但是他对我好是朋友之间的那种好，就是是吧，没有人会有这样的疑问。是的，然后就是这就是我想跟你讲的所有话，因为我没有给你写信，因为你没有邀请我给你写信，这个难道不是自己主动的吗？哦，我还需要求你吗？就是说林芝你可以帮我写信吗，就这样我就会你好要面子哦。对，我因为我脸皮很薄，我看不出来，平时也没见。然后就希望你的生日环节就是办得很顺利，然后因为猪猪以前说就第一次见面的时候我没有叫过他前辈，就直接想要伸手摸他的脸，然后现在猪猪前辈我可以摸你的脸吗，你们说呢？就一下，就是真的很想很想戳他的脸，就是太舒服了。对，就这样，祝你生日快乐，谢谢。真乖。空气中氧气，森林里有叶子。大家好，我是 GNZ48TeamG 的叶舒淇，感谢大家来看猪猪前辈的生日公演，谢谢大家。耶。谢谢，耶！然后就是猪猪前辈嘛，第一次见是在排练室的时候，那时候见他就是戴着口罩，然后不笑，就觉得好凶、好恐怖啊这个前辈。然后我们俩相处之后，他真的是好可爱，然后就特别的小女生，然后
感觉全身上下都是宝藏，就是肩膀又好看，腰又好看。我以为你要来摸一遍。没有，就是个很优秀的女生，然后就很喜欢，特别想要养一只这样子猪。哦，不行不行不行，你已经有人养了。然后就我不介意再养养呗，养不起，我就说，嗯，然后就希望你越来越好，让你们一大家子，一大家子，你们一家子合家欢乐。嗯，我们一大家子，你说什么呢？好的，我们一大家子合家欢乐。对，就这样子，谢谢大家。耶、大家好，我是 Gen Z 48 Team 七的梁娇，欢迎大家观看猪猪的生日公演。耶！梁娇，谢谢大家。猪猪，快！就是，首先我要祝爱家的养猪事业一帆风顺，然后希望他喂的猪越来越温顺，然后越来越软。然后你们不给我们发猪，那我就捏真正的猪，你们捏不到的。然后就希望他，就希望猪猪能够天天开心。然后他是一个非常软的软妹，然后希望他以后，还是这么软吧。听见了没有？谁说那个什么猛汉来着？哦，我还要补一句，就是他们总说追星打他们很用力，但是猪猪每次打我的时候都是这样的，就这样子。然后所以我有一次我就跟他说，你怎么打我一点都不痛啊？然后我不是昨天拔了个罐吗？就不知道为什么昨天他就不知道手怎么了，就我拔了个罐在这，他手啪灵芝啊！那是拔罐的原因，不是我。对。然后就希望猪猪他能够天天开心，然后就是不要那么害羞了，虽然我也是个很害羞的人。就希望他能天天开心，然后身体健康，就是这样。谢谢大家。Yeah. 请欣赏接下来精彩的 UNIT 曲吧。星星哥哥不要走，谢谢哥是香，都买给买来的。
蹦巴啦噔巴啦噔巴啦噔，下啦。试图理解女生任何野蛮做法，只要紧紧拥抱，然后说声你会爱她。
越冷落他，让心开出了最寂寞的花。越想勇敢越害怕，越要离去越像是太下，等到无边身影是错的吗？
桥墩之间，不如深吸多余的安全，打开新的世界。我要在脚边到我身边，释放自己，自信翻越瞬间。为我睁开闭紧闭的双眼，坠入我所设计的深渊。Thank you.
束与你。
精彩的运曲有 Luna 双行道、初心女孩低烧、初心女孩低烧，要你说爱我，千里占距离。大家开心吗？开心。接下来是直播弹幕互动环节，来自口袋四八直播弹幕，昵称为。再往那边站一个。这是什么？朱恩师聚聚。朱恩师聚聚的粉丝说：“我要让星星都发光，星星都发光的星星是朱一星的星星，把每个梦想都照亮，比夏天的太阳还要亮。”嗯，佩佩，来自哔哩哔哩直播弹幕，您称为又是你，又是你 ，Pam 一四三的粉丝说，是我粉丝，真的，因为一四三，哦。那间便利店今天不卖心形巧克力，有需要的话今天都售爱珠糖。来你，昵称为我是幺幺四 A 的粉丝说，用一对明亮的眼发现猪的美好，用一双勤奋的手创造猪的幸福，用一颗宽容的心迎接猪的快乐，猪年大吉。耶！写得很好，写得很好。对，那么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今天的 MC 话题吧。耶、yeah. yeah. ！哇。谁最好跳公演用错表情体验？男装公演有什么新奇想法？怎么都是哄？哄演绎哄女朋友，队伍是手机，队伍是手机，队伍是什么手机？队伍是手机，哪个牌子？啊、哪个牌子？哪个牌子手机？什么意思？唱出来，打一下，打一下，来，我们都打开。这个台上如果打开四的话，我们都打开看看吧。我们都看一下，我们都看一下。每一个都很精彩。哇哦，两人一组演艺生哄师 Team 剧对男装，你们目的太明显了，让我们很害怕。好，那我们就把这个艰难的选择权留给爱家，真爱家，爱家，可以可以可以。真爱家，请问你要选择什么样的 MC 话题呢？想选哪一个呢？你要有自己的主见。我看选就是也看。你要让粉丝对你的支持、对你的认可，就在这种时候体现。可是我不会哄啊。我们都是，可是我没有啊，就是我。没关系，就算不红，我们也想看一看。你们，我是裁判，我是裁判，你们两两一组。我是裁判，我是裁判，你们两两一组。不，爱家是裁判，我们两两一组，最后爱家在那个。林佳佩，想跟谁一组？你不要想跟陈科一组。我没有啊，人家还叫我主动跟陈科。你不要想跟我一组。我要和你一组。不是在分组了吗？哎，我当裁判，我当裁判。哎，我来当裁判。这样，猪猪，猪猪，我们俩一组。猪猪，好话。来，这样，可可，你选谁？猪猪，没想到马上就进入了修罗场。你选谁？就因为你要选陈科，陈科要哄我五个小时。就因为陈科，就是陈科不可能不选我。不行，现在环节不在你们这。现在就是这么一个情况。上来了，猪猪不知道我们刚刚发生了。现在是这么一个情况，就是大家都在找好朋友，可是没有人跟爱家一组。你不愿意当爱家的好朋友吗？找呀找呀找朋友，找到一个好朋友，竞争里握握手，大家一起亲一口哟。林佳佩，你怎么对谁都有非分之想啊？林佳佩，好。
好，那个现在就是就是我们这里分完了之后，就是爱家没有队友，好可怜哦。MC 呢？我还没关系，你今天是寿星，你抢几组都可以，就当串个场。来吧，来吧，来，你拿着，去拿麦。你们表演啊，现在是什么？你们俩先表演啊，你们俩两人一组演，要给我们做个示范。我刚去了趟洗手间，我就听到有人叫。让他们先看，让他先看看吧，他还没有找到灵感，他不太会说话。那你们先分组吧，我来做主持人。我看这刚好就多了一个人。没有多，没有多，现在没有多，本来多了。对，现在有五队。对，那你就和许褚文。那你我不和许褚文。那你要跟谁？我不跟林佳佩，嗨，科科跟林佳佩，哦，科科跟林佳佩，那好，我怎么就被安排上了？那粉丝安排的，我们俩一起，粉丝安排，你们两个就得好，那徐楚文跟林芝没有办法，谁叫粉丝不安排你们两个？我跟林芝吗？可以的，其实对都可以，相爱一家人嘛。林芝就是也就是还行。刚刚他怎么赢的？林芝就是还行。粉丝不要搂着我，很恶心。凭什么？我哪里不如林佳佩啊？你哪里都不如。就凭你爱陈科的心不如林佳佩。每天晚上陪在陈科排练室旁边的人是我，不是你。但是陈科的钱在我这里保管着。你们。他上科科上次说了要把钱给佩佩管哦，因为林佳佩不会理财很厉害，对，给他100块能还500块回来，然后他拿剩下那400块钱养我，你就算了吧。好，他也分好了，这一局主角不在你们，你只能选徐楚文了，我告诉你，没办法，不要，只能选我了，不要，江西人，你看，哎，徐楚文这么帅，你居然是挑剩下的那个啊。我不要哥哥，帅哥哥都是没人跳，快点喽！我们队的人都不喜欢女的，哥哥，都不喜欢男的。开一下16号麦吧，求你了！快，现在马上开就能听到搜索唱《野狼 disco》。喂，送你地花，我想要带你回家，在那深夜酒吧。好，我们现在分好。就只有唯一有争端，哎，科科太炙手可热。那徐楚文怎么就一个人都没有？要不然你们谁可怜可怜？要就像自爱家一样，去台后台找一个好朋友。OK， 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干嘛？我美瞳滑片。好，我们放。那来吧，表演吧。来吧，来吧。现在我们这个就是寿星压轴，好不好？你等一下就不用去下一组 MC 了。好，你们演，你们就倒数第二组。啊。科配就倒数第二组，随便。科什么配科？你有意见？来，你表演吧。来吧，那你们先。来，现在林芝生气了，他不想跟你一起玩。林芝生气了。现在林芝生气了，你要怎么哄他？我是女朋友吧？我是。你懂什么？没有，凭什么？就凭你刚刚问谢磊磊借头发多少钱吗？做什么？刚徐楚文在我旁边问我。哎，磊磊，你上次接头发多少钱？就凭你问他这句话，你就想当女的吗？凭什么？凭他的性别还是个女的？好，为什么？可以，你试一下吧。你两个美瞳不一样吗？嗯，我今天是异瞳。异瞳。好。啊、不是，确实啊。点评，来给个特写，给个特写，异瞳美瞳，给个特写，来看。眼睛。异色瞳孔，对，对，就是瞳孔颜色不一样，不一样。哦，没有，来吧，我们开始。徐楚文离他远一点，他就是定时炸弹。开始你们的表演，对，开始你们的表演。你为什么生气啊？不敢生气了，他现在不敢生气了，你生气吧。我因为
因为你跟别人在一起了。我跟谁在一起了？徐慧琳。只是我的嘴角在抽搐。心里的花，我想要带你回家。在哪？我在生气呢。好，我们再给你配 BGM。对，这样谁生得了气？为什么会觉得我跟他在一起了？因为你们住一起啊。不是，谁不觉得呢？完了，这个 MC 也很上头啊，太上头了。Why？ 哥哥已经昏迷了。你不要做出一副这种渣男的样子，快哄啊！你哄。你还染个，我跟他没有什么关系。你们现在应该是一对。他还染了个锡纸烫，染了个啥？染烫了个锡纸烫。你就去弄个大波浪。大波浪。那个，哄啊！我已经很生气了，我愤怒值99。我看出来了，就是那种你生气归你生气，不关他的事的那种。有可能说你我生气了，你还不来哄我？他们两个天生一对，绝配。对，来嘛，快点。哦，动一动，那你气吧。那他说啊、哦，他说你也没有他好。哇、哦！散了吧，不是，这转哥走，我们走。明志，我们走。算了算了，不跟锡纸烫一般计较。放，算了算了。最后受伤的。我可以请求外宾吗？不可以。不可以，你先说你想请谁？吴亦菲。你就怕他上来之后也说一句你没有他好。对啊，你不怕吗？说的是徐慧琳，徐慧琳，徐慧琳。哎呀，哎呀，这我们这也不要难过了，好不好？好不好？这怎么哄啊？不是啊，他不是要哄我吗？他现在我都。他现在要把你气死。没有没有，是这样子的，在分手吧，在选搭档的时候觉得他好可怜。哎，来，大家让徐慧琳和林芝站在一起看看他到底有多好。来，就对着镜头，对着镜头，来对着前面。林芝，你是不是在学徐慧琳啊？你们两个发色为什么是一模一样的？哇，我们队怎么奇奇怪怪的？难怪我们俩那么奇怪，越来越奇怪了。要不你哄我？怎么？我觉得他俩挺甜的。那个，你反思。我退出，你们两个在一起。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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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对你最好的，作为最好的疼爱，就是把别人让给你。快，徐来呀！下一组，下一组。徐楚文生气了。徐楚文生气了，徐慧琳怎么？徐楚文耳朵都红了，来吧来吧，来下一对，下一对下一对，就下一吧，下一组好朋友，你吧，就你吧，来吧，就我们俩。是女哦，我是女朋友，你是？也随便你，你想当女的，想当男的都随便，都可以，无所谓。我生气是吗？我生气，你哄我生气吧，我比较会生气。我比较会生气，我比较会生气，我。打的是谁？还没有个杆子握是怎么的呢？那好吧，那你生气吧。那你非要生气的话，我也没办法，哄我。我也生气，你为什么就不能哄哄我？那这样对着你就。生不起来气了，谁看到你会生气呢？对吧？我不生气，你再这样讲我就要生气了。好，我们这组那就哄完了。蕾蕾来演生气吧。我来演生气吗？刚刚不演了吗？演了。刚刚这个你以为在干嘛？这个是在秀广播体操。广播体操。你在干嘛呀？广播体操。我在模仿他，模仿生气。对，你们都是这么生气，你们都是张牙舞爪，你们的生气都好张扬哦。对，很张扬。那你来吧。不张扬你也看不出来啊。你知道吗？真正的生气难过是默默的离开的。对，宝贝不要怕。
伟娟可以睁开得了李珊珊，力气有点大呀。好支持哦！怎么一个个都下场了？也太难哄了。有没有一种学表演的女人也太难哄了？有没有一种萨摩耶被二哈扑掉了？他说你，他说你是二哈，说谁是二哈？生气了，快点！谁扑谁，谁就是萨摩耶。你为什么说我是二哈？我是萨，我不是狗。他是。我好下一组，我们这一组表演完，我们这一组表演完，下一组。我们吧，那我吧。你生气还是我生气？你生气吧，我脾气太好了，生不了气。好吧，我也比较会生气。好。干嘛？不要以为你咳嗽了，我就会担心你、心疼你。咳嗽了？哦，不是，没有，我没有那个意思。朋友圈，我说人类的本质是复读机。谢磊磊，你可以反应再慢一点。反应比较慢，反应比较慢，反应比较慢，反应比较慢。你们开始吧，来吧。既然都又咳嗽了，既然都咳嗽，我要。你不要说你的咳嗽是我传染的，当然是你传染的呀，只有你离我这么近。那我就远一点，那我们就近一点，那我再远一点，那我再近一点，能不能再靠近一点点？好像和你牵起手。好，突然变生气，生气。那我们 battle 要好，很生气。你生气也没有好的。刚刚谁说生气不能那么张扬的？酝酿，你知道吗？给你一个入戏的感觉。哇哦，张扬哦！没有比我们那个嘎吱窝好到哪里去。就是。还瞟我们？怎么了呀？昨天晚上去干什么了呀？昨天晚上我在房间。为什么你去干嘛了呀？我也在房间，为什么你不来找我玩？好了，走了走了，散了散了。不要走，就要走。听我解释。我不听。你听。我不听。啊！你们在做背景板。哦，我再给你们加点戏。我昨天晚上我在给你准备惊喜，因为感觉要给你准备一点惊喜。那惊喜呢？惊喜，你不生气了我就给你。好，那你生气吗？还？那你给我了我就不生气了。你不生气了我再给你惊喜。你给我了我就不生气。好了，哎，不要吵了，你们俩都有点烦人。你讨厌，走开。惊喜就是。你不行，报错人了，报错人了。那我林芝，你应该报的是许楚文，许楚文不见了，许楚文已经逃跑了。许楚文，好，那我们现在有请我们的，你生气吧，我特别会哄人的，柯佩。难怪我刚刚一直在旁边，我说佩佩，我们俩一组吧，佩佩，我们俩一组吧，好啊，佩佩不说话。没有，你根本不知道你走的中间到底发生了什么。对，你知道他刚刚问我，装作听不到的样子。他刚刚问我走的这段时间队内发生了什么，我说也没什么，就是林佳佩特别喜欢陈科罢了。来，快来表演一下，快表演一下，表演一下。你怎么就自觉的生上气了呢？你们谁生气啊？我，他生气吧，哈，我还挺会哄人的，其实。啊、我也想生一个气。对，我刚才看到你。抱别人的女人了？没有啊，她比你重。
你很轻，你知道吗？我刚就是拎。刚抱谁了？刚刚他抱谁呀、啊？这个是什么？头大的那个吗？头大的。我吗？我吗？我比他重。哦，我是比他重。对吧？嗯。闹、no。你去进修了什么？你进修了演技还是？来吧。你才是铁。不准他说话。快继续哄。你还别在他这么生气的时候笑这么快乐。你为什么要笑这么开心？你不知道我在生气吗？你就算生气的时候也很可爱。因为你生气，翻译一下，就是你生气起来也很好笑。是这个意思吗？就是这个意思。我觉得是这个意思。你怎么可以相信？挑拨离间？你怎么可以相信一个比你重的人的话？我生气了。那你生气去吧。对，不要生气，佩佩。那你哄我。你要什么我都给你买。我们都生气了。或者我带你去玩啊，你心情不好带你去散心。好啊。真的吗？只要我两个。啊、懂吗？今天是林佳佩最幸福的一天了。今天是林佳佩过生日吗？我怎么？林佳佩打扰了。林佳佩刚刚眼睛里面这个 MC 话题是不是你投的呀？然后我用小号在这样的机会是。今天的 MC 分组也是你分的。对，故意不听不见谢磊磊跟你说话。对，干得好。来到了我们最后一队，来我们到我们最后一队，来吧，来吧，去吧。这 MC 话题谁选的？你呀、啊？我吗？没有啊。就自然而然就变成这个了。谁哄谁？就还是你哄我吧。我觉得你比较会生气。对，我会生气，但是我也会哄他的。嗯。但是没有成功过。那么问题出在哪儿？他不说话。好，还来就轮流好不好？轮流来吧。我坐在前面。对。啊，一般是，我看一般是怎么情况来着？我先生气，我生气之后，然后他就更生气了。没事，你们生气，我给你们设置一个情景，就是艾佳和别人一起打伞，然后朱一星就很生气，艾佳就觉得，哼，为什么要生气？开始。这不是。你是天天。围观他们的生活，你怎么这么？不会的，不会的，这种情况朱一星根本就不会说话，朱一星就。好好，那啊，有过这种情况是吗？没有，没有打过伞。现在去打，搜搜上。没，现在得去拿伞了。我打完了，好了，你走了，你走吧。我多余了，快去走了。是我生气啊？对啊。好了，你生个气。没。啊、闭眼的睁开眼你就生气了。哎呀妈，太像了，害怕了，开始颤抖。嗯，你怎么了？没怎么。太像了吧！太真实了，太真实了。这个时候，一般我们队就分成了两波，一波站在他后面，一波站在他后面，然后随时准备把他们拉开。好，继续。你怎么突然不说话了？没有不说话，就这样。可是你刚刚都在说话的，你突然就不说话了。我还不能有开口的权利了吗？哎呦，这都好难哄。你对他们都说话，对我不说话。现在不在说吗？好了，艾佳哄完之后觉得怎么哄不动，生气了。这个时候艾佳生气了。跟你说话了，我不想跟你说话了。说话啊，说着呢。
说什么啊？说话。说什么话啊？正经话。那继续说啊。错了。那我们打伞制造。渴死我了，渴死我了。你们看到都是假象，他没有那么好好好，不是没有那么容易投降的。中间会有一天是张成宇的尴尬期，他永远不会投降。好，其实这个是搜搜的亲身经历。对，好好，那我们有深柱 吗？对，有深柱。祝 ID 为澳洲田救国的，祝你生日快乐，然后希望你天天开心，对，事事顺利，然后越来越帅，对，生日快乐，然后祝 ID 为土豆精姐姐的，祝你生日快乐，然后你的小腮帮很可爱，对，然后希望你能天天开心，以后也能有更多的机会见面，谢谢。耶、yeah! ！然后祝我 ID 为夏天姐姐的，祝你生日快乐。然后，感觉还会经常，也没有很经常，但是偶尔会见到你，然后挺开心的。然后每次过来辛苦了，然后期待下次见面。对，然后谢谢你的支持，生日快乐。耶、yeah! ！然后这里有一个祝过审玉子田里岛。在吗？祝你生日快乐，然后改了 ID 了。对，之前的 ID 没有过审。什么？之前的 ID 没有过审啊。哦，没有过审啊。之前那个叫什么？你是起了个什么不合格的？对。不能提起成员名字。什么？不能提起成员名字。哦，好，那就祝你生日快乐，然后谢谢你一直支持我。耶、yeah! ！好，我这里也有一个深祝，祝风雨。哦，不对，你是我的阳光彩虹521，祝你生日快乐，谢谢你一直以来的陪伴，希望你的生活多姿多彩，然后像彩虹一样美丽，对，希望你以后也能一直陪着我，生日快乐。耶耶，我这里还有一个生祝，祝我最最最讨厌的小 A 生日快乐。不是你们啦，真的是。然后呢，就是一个女孩子在就是每周都会过来，非常的不容易，然后跟那些豺男豺狼野什么野兽，哎，是这个豺狼虎豹，豺狼虎豹，对对对，一起什么喝酒吃夜宵的时候注意保护好自己。好，谢谢，生日快乐。耶、yeah. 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有请下一组的小伙伴吧。耶、yeah. yeah.耶、yeah. yeah. ！那我们来选一下 MC 话题吧。一队里谁发脾气最好哄，哄人的绝招是什么？现场演示一下。二，如果跳公演时用错表情会是一种怎样的体验？请示范一下。三 ，Team 剧队男装公演有什么新奇的想法吗？四，两人一组演绎哄女生气的女朋友。五，如果队伍是一部手机，成员分别在手机里面充当什么软件？为什么？什么五？你们要选什么呢？选什么呢？有三有五。我们应该让猪猪选了再走。可是他已经在上一组讲过了。猪猪，你想选几？好，他不理我。闭麦了。那你们想选什么呢？怎么到我们这组就没有互动了？因为他们有说三有说五的。哦，对，那你们想选三还是选五呢？三，三，三，那就三吧。好，那就三。 T
Team 剧对男装公演有什么新奇的想法吗？那就由看起来很激动的大乔先开始吧。就是男装公演，我就希望有真男人。啊？什么？什么？啊、就是男 staff 吗？不是不是，意思就是非常非常瓜的成员，猛男哦，就看上去很男人。那谁是真男人呢？徐楚文。真男人徐楚文。谁是你心目中的真男人呢？徐楚文，等当天我才知道。好，今天徐楚文去厕所的时候，然后我们的经纪姐姐看到他的背影吓了一大跳，以为是个男的，你走错了。的后台哈。对，很吓人。还有呢？那你对你妹妹的男装有什么看法吗？就是还可以。你妹男装好帅。对呀、啊。你男装过吗？我还没有上过台。哎，都一样的啦。那你对自己的男装有什么期待吗？就是希望自己能帅一点。那你呢？我对男装没有期待，我希望我这辈子都不要男装，太可是你要接受这个现实。我不想接受这个现实。你有什么新奇的想法？我有一个新奇的想法，就是所有成员都男装，我一个女人全部围着我转，啊，太爽了。梦里有，梦里有。想的挺好，想的很好。还有呢？没有什么想法了。不啊，你可以，你可以啊，你当女装大佬。您说的有道理，对吧？他。不是哦，那你得垫那个胸肌，就有那个假胸肌，女装，然后戴一个假胸肌，那个就很帅，对。然后就如果是我的话，我想要像就像瑞子一样就行了，就男装的时候就只要像他就够了，因为他太帅了，这个人不知道怎么搞的。你开始花痴了，你就没有自己男装的想法吗？我男装，其实我男装，他们我就是最近不是要男装公演吗？然后我也说完了，我男装会什么样啊？然后搜搜拿了相机说，哎，你就会是郝静怡这个样子。然后我一看，完了，郝静怡，可能是脸颜是帅的，对，很奶哎、欸，对对对。他用的奶奶灰，你可以换一个发色，你们就是男装兄弟。就希望我的男装可以惊艳到别人，不要吓到别人就够了。好，你呢？要是男装的话，就是台上是男装嘛，那台下就女装呗。舒淇一全部女装。舒淇一直很期待男装，结果对，结果是了，结果和我一样，对。还有就是男装不一定就是要都是那一个形象啊，什么可以光头啊、寸头啊、油头啊，都有想拉头。那什么？光头就是各种类型的男人都有这样子嘛、哦？还有什么古装的男的都行嘛？就不一定要一个形象，我觉得都可以安排上。反正我又不上。对。哦，你不上吗？对啊，下次给你安排。下次一定。那你可以挑一个人来当光头。对。看谁的头最圆，谁叫阿、最像阿哥？哎，你挺像的呀。我跟你一起外务呢，想啥呢？哦，我发现了，我们这里好像只有我们三个男生，只有他们三个。哎，真的吗？你们都不上？是啊对啊。那我们三个谁光头会好看呢？你啊。你呀、啊，会就圆啊！你光头就是一个，你不想当狼狗吗？那就光头。光头是狼狗，至少不可能，不可能，不可能。我觉得乔光头会好看，因为你头都好小。嗯，然后光光看呢？哦，我是，我以前就是大光明。我以为你要说我是，我以前就是光头。那你可以 ？No， 不可以。你是阿哥，你是阿哥，你才是。别伤害，别互相伤害。你呢？我对男装的想法就是我也挺想尝试的，可惜没有机会。对，没错，我们都是这样的想法的。我们把那个外物拒绝了吧。不行，我们换换外物。不可能，不可能。那我们换。对呀、啊，然后呢，就是我想说就提一下什么新奇的想法，就是cos 一些很好玩的东西，比如什么动画片里的人物啊，或者是那种葫芦娃吗？好玩的东西。行行行，还有什么三毛啊那些，还有拳皇里面的那些什么。还是别 cos 了、cos 会被骂的。葫芦娃太性感了。为什么呀？我就被骂得很惨。我觉得一把辛酸泪，哈。我觉得挺好看的呀，对吧？而且我都没说我是 cos， 都被骂了，所以我们还是别吧。不行，要有新意，对。是的，对。然后我男装公演的话，哎，你已经男装过了，对啊，我已经男装过了。然后新奇的想法，我就想看大家男装扎双马尾，就男装扎双马尾，就是戴了假发之后再扎个那种揪揪什么的，就很娘炮那种。就是韩月扎双马尾。然后我其实一直很想看大家就是男装戴了假发嘛，然后再穿那种粉色的蓬蓬裙，我觉得就很画面感。现在叫徐楚文穿，就比如说让什么
小柯呀，小月呀，小徐呀，什么的，都穿一下粉色泡泡裙，然后再戴个假发就很棒。对，这就是我新奇的想法。嗯，我的话就是，嗯，公演嘛，就想就整个队一起，然后男装，然后跳那种男团舞。哦。对，就会感觉那种，就是而且还是多人嘛。那你要在里面吗？还是你想看？下次不应该跳女团舞吗？下次，因为本来就是男装了。对，很新奇的想法。什么舞？女团舞。天哪，你们什么魔鬼啊？叔叔已经干过了。啊。哦。男装。哦哦，我知道了，知道了。挺好看的。黄楚英要是男装就不能甩头发了，不然一甩、啊、假发甩掉。可以啊，我今天戴了猪猪的那个那只猪我都不敢动我的头，因为我无数次在后台就是化妆的时候那个头发就挂在那上面。对，作为过来人的想法，像你们这种头发长的绑上去戴假发之后，你就会发现你的头特别的大，不像我戴上去就像个光头。会比较开心吗？这样子伤害头发少。会比较开心。会比较开心吗？很快乐。说自己头发少很开心。去年我们的妆发就夸我，哎呀，头发少就是好，戴上去就像光头一样。那我觉得我头发应该更少，你知道吗？我今天这个发型只花了几秒钟就做好了。你再说我就把你不是是因为拔下来。你的发型是因为简单好吗？那就来好了，去吧。就几秒，真的就几秒，我当时都惊了，我真的太随便。太方便一女的，算了，我错过，我略过，我不太好说。我们下去数数看谁多一点哈。嗯哼，那今天有深注吗？我有一个深注，就是 ID 为公头西瓜的在吗？在，是你呀、啊！我还想说这个是谁呢？有没有见过这 ID？ 然后就是，夏天因为有西瓜，什么？外援，外援，冷静点，请外援了。哦，夏天因为有西瓜的存在，不，西瓜的不离不弃才如此甜蜜，所以希望明年夏天我们还能一起度过。谢谢你，生日快乐！哎，夏天哦。我这里有一个深注，有一个拼团深注，然后我是正常的念，因为这个深注我骚不过他。这个深注的 ID 为你们在那里，景月板江吉鲁汤面云家吃糖乐蒙，这有15个字。然后，拼这个深注的13个粉丝，你们好。其实说句实话，你们13个人里面没有一个人我认识的。没有就是没有经验，就是讲这种拼团深注，所以说句客套的，就提前祝你们新年快乐，然后希望新的一年你们13个人都能多挣点钱，然后点单独的贺卡。大乔还是那个大乔，果然是大乔啊。果然是大乔。到我了，我都有点紧张。我这里有4个深注，请问 GGB 新兵乐要不要加冰？好，他们替我回答你了，答案是要。然后祝你每天喝新兵乐都会喝得开心，然后记得加冰，然后生日快乐，天天开心。哇耶、然后贵贵在吗？祝你生日快乐，然后大老远来一趟也不容易，然后希望你每天开开心心一点，然后自己的梦想都可以实现，然后成为一个很优秀的人。对，然后祝你早日找到对象。对，哇、梦的清晨在吗？嗨，祝你生日快乐，然后祝你每天都有一个很棒的清晨，然后祝你每天都睡得着，吃得好，对，吃嘛嘛香，然后干什么都很顺利，然后生日快乐吧。好，耶、祝丽梅 CS 里，
然后祝你生日快乐，很久不见了，嗯，你还是没有变。然后希望你可以经常来剧场看我们的微剧公演，然后经常来看看我，然后希望你之后也可以一帆风顺，然后跟我一起好好长大，虽然你比我小一点，然后但是希望你可以像我一样，不是，不要像我一样这么幼稚，然后可以成熟一点，成为一个成熟稳重可靠的男人。谢谢。耶、yeah. hey. 还有吗？那接下来请大家继续欣赏精彩的公演吧。耶、yeah.Number 15
前辈他是猛男，是猛男，猛男。想更好，谈业务，谈业务。学会计，学会计。四十除八能除得进吗？十七减九等于。能除得进吗？五四八。零九。啊！零九年。等一下。零八年。是吗？啊！六三八二，想更好。每天都该让自己获得经验。
Thank you.
幻境，降低降低锁定，我的视线仿佛只剩下你，后续情节变到下个世纪，一声小鸡甜蜜透进心底，这一瞬间希望时空暂停，情不自禁嘴角扬起笑意，你会不会发现我的秘密，朋友们的玩笑将我推向了你，你害羞的模式给我许多勇气，闭上眼睛大声喊出我喜欢你。相遇仿佛有些刻意，激荡的心多久才能安静，朋友们的玩笑将我推向了你，你害羞的模式给我更多勇气，闭上眼睛大声喊出我喜欢你。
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眼睛亮清澈，欣赏着这些景色，骑着梦想单车，在下一路曲折，被时光唱成歌。耶耶耶，那个拍立得上面只有两个人，哇哦，三个人，谁？舍不得。梁可，还有个梁可，在那上面。对，太可爱了。快许愿。这儿，这儿。这个灯。快快快。这个灯。好像没有。要烧着手了。哇。拯救你。生日快乐。谢谢。好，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的生日弹幕。哎，怎么会？莫斯，生日快乐！希望新的一年你能做更多自己喜欢的事，期待每一次的见面。Jenny 48祝一心应援会，素昧一见此心许，岁岁朝朝两相知。愿得世间安与好，只记平生喜乐事。祝宜兴生日快乐 ！JZ48 爱祝应援会，月永辉，心长明，手携随月行，三五共盈盈，路漫漫，愿点点星光伴你同行。祝世界上最可爱的贝生日快乐！陈心宇，猪猪生日快乐呀！今居然有人的生日公演延迟了比我还长。其实在翻自己微博的时候，我都会发现你都会突然出现在下方的评论区，虽然对彼此是不大特别熟悉的状态，但觉得你这暗中观察的行为还怪可爱的。希望你的圣诞环节已经圆满顺利结束啦，我相信你在新的一年也会继续给爱你的人，你爱的人带来快乐的小惊喜，要加油哦。吴雨飞，猪猪生日快乐，其实不好意思说，我每次跟你讲话都会害羞，可能是因为你的眼睛有魔力吧，以后也要快乐养猪，猪猪天天开心，你笑起来真的好好看。叶舒淇，猪猪生日快乐呀，你真的是很可爱的小女生啊，不管是撒娇的时候还是生气的时候，一举一动都好可爱，你是我心中最花的花。耶耶，好，那么就接下来到了我们非常隆重的读信环节。当然是要我先啦。对，然后我这边是先读一封信。你猜猜是谁？猜不到，猜不到。现在是凌晨3点整，才刚刚完成了编导专业的作业，接着洗漱结束后躺在我的小床上给你写着这封信，是不是觉得特别感动呀？说好的要写一篇长作文来歌颂你，那就一定会写，虽然我得7点起床上课，哭哭的演文字，本来早就也想了要抢弹幕的，连要写什么都准备好了，不知道为什么总感觉自己已经提交了，可能是我困糊涂了吧，毕竟这些东西都是我大半夜才挤出来时间完成的。朱姐求你一定要看看我的一片苦心，回来说好的请我吃大餐可不能忘记了哟。不会忘。
好，接下来咱们进入正题，是朱一星表彰大会。首先呢，祝朱姐不知道多少岁，但看起来还算年轻。这是括号里的内容，朱姐生日快乐，蛋糕气球的表情，然后再恭喜我们的朱即将更加成熟稳重啦。虽然年龄的增长或多或少都会留下岁月的痕迹，不过呢，你留下的只是一个喜欢依赖的小朋友长大的样子。如果说我不了解你，我一定会以为你是一个年纪轻轻的高中生小屁孩而已，而且一定是比我更像小屁孩的小屁孩。但没办法，谁让咱那么熟了呢？不得不叫一声朱姐，以此呈现你尊贵显赫的地位哈。真的叫什么 GGB 嘛，不如朱姐更贴切，我也觉得。毕竟金刚芭比不是空穴来风，它真的名不虚传。建议大家来试试，尝试过朱姐小拳拳的人大概都懂为什么这么说。可奇怪的是啊，明明是一个肌肉发达身材健硕的，说谁呢，鬼见愁女金刚，却总是莫名的透露出一股可怜兮兮人畜无害的气息，让人不由自主的想去接近你，认识你，甚至想要保护你，手照顾你。但经历了这么久的相处之后，我才发现你的角色才不是那种循规蹈矩又需要人照料生活起居的大小姐呢，反而是一个温柔体贴又充满浪漫色彩的小女人。试问谁会不喜欢这童话一般的女孩呢？反正我做不到。现在想起来，原来我早已经被你独特的气质深深吸引了。帮我跟爱家对不起，对不起。我还记得曾经有一次，你跟爱家他们才刚开始慢慢熟悉的时候，我们已经相约出去逛街吃饭了，成为了志同道合的饭友。你那时候对我说了一句，我现在都还记得，你说不知道为什么挺喜欢跟你一块儿出门，因为感觉特别安心特别自在。说实话哈，其实当时还是有点沾沾自喜的，就觉得我居然也能给别人带来舒适的相处感觉，简直是太有成就感了。虽然我觉得我好像也没做什么，你还是一个特别特别乐于帮助别人的人，这一点我可是深有体会。在我一穷二白却又不得不花钱的时候，你是那个二话不说就给我转账借我钱的人。你也是一个永远会想着身边朋友，每次一旦有好吃的好玩的好喝的，你跟爱家总是会发消息告诉我，或者带着我一起分享这些美味，正所谓应了那句狗富贵勿相忘。在我为你贴的这些标签下，你同时又是一个很感性，偶尔会很敏感，总的来说就是情感泛滥的一个小女孩。你容易被感动，很容易哭鼻子，但同时又是个坚强的女孩。你不会因为外界对你的攻击，对你的恶语相向而崩溃，而一蹶不振，这些都不是你。你只会因为那些抨击之后大家的关爱和理解，而让你好不容易小心翼翼保护起来的心一下突破最后的防线。因为你知道大家爱着你，你并不是孤身一人，我们有好多人，有你的粉丝，有我们 Team G， 有 SoSo， 有我，有爱家，我们永远在你身边爱着你。就算人不在身边，但是心也永远是连在一起的。所以你不要怕，遇到再难再痛的事都不要怕，看看我们都可以成为你的勇气和底气。我好像说的有些太杂太碎了，能听懂就好，听不懂就算了嘛，你们自己回去慢慢多做一些阅读理解嘛。反正我这大半夜写信难免会有点神志不清，这属于正常现象哈，不许怀疑我的逻辑思维能力。现在是凌晨4:11，眼皮子不知道打架了多少次，手机不知道砸了多少次脸，我终于写完了这封信，完成了对朱姐的 flag， 是如此的真诚。你等着，等我回广州就该履行你的义务了，看我吃垮你。最后得来个标准式的结尾，祝朱姐生日快乐，未来在等着你。来自 GNZ48 杠杨青颖。
谢谢辣条，不知道你有没有在看，反正好好学习哦，我在这里等你，等你回来我就请你吃大餐。对，其实我平时是一个，我其实觉得我真的不太会说话，然后我和朱姐在一起的时候，就两个人在房间爱家不在话，我们两个就真的就坐在那边一句话不说，就可能不熟的人看到我们会以为我们关系不好的那种，但是其实我觉得那样子其实很舒服很自在，就是和他在一起，就算我们俩都不太讲话，但是就不会觉得很距离很远吧，然后就会一直有种很亲切的感觉。所以说虽然说辣条不在，我就辣条在的时候可能厚脸皮一点不会觉得怎么样，辣条不在我就，你们不觉得我都很少来找你们了吗？我越来越觉得我多余了。对，然后就但还是很开心朱姐就是有时候会和我说一说，就是说说就是最近发生什么或者心里怎么想的之类的这种心里话，然后我觉得我不是那种特别会帮别人解决问题的人，但我觉得我很开心能做一个倾听者，就是如果你有什么憋在心里想要说出来的话想说都可以和我说，虽然说我觉得我可能不太能帮你解决到问题这样子，但是我会努力的去聆听。对，然后其实就觉得刚开始见到你，我不是叫你啾咪吗？虽然每次见到你都要夸一遍，就是你真的给人一种会上嘴，就一次啊，从此之后再也没有过。没有，不止一次啊。你帮我数着呢。没有，就当时觉得你很变态。不会，因为他的脸就很软，我不是追着人家跑的，真的好可怕，怪姐姐的呀。因为他的脸很 Q， 真的跟小葵一样。我就叫他小葵，然后就觉得对人很有吸引力吧，无论是男生女生看到你都会觉得很有那种保护欲。对，可怜兮兮的就啊好乖，就心里会不自觉就天哪太可爱了吧。而且就是像辣条说他真的特别会照顾人，我还记得当时我还没有和你很熟，因为我和你熟起来是和爱家就是熟了之后，哦不对，我和爱家一直挺熟，你和爱家熟了之后，你和爱家熟了之后，然后我再慢慢和你变熟的。然后那个时候就还记得你刚和爱家他们一起玩，然后有一次我们在海底捞吃饭，突然间你就和那个就是你多拿了一个碗，你还记得吗？你多拿了一个碗，然后倒了牛肉，是拿了一个外卖盒子，然后往里面倒牛肉，就往里面放番茄汤放米饭，就开始在那儿做那种饭。我说啊你干嘛，你还要打包回去吃吗？然后你就说爱家在寝室里，我给他带回去这种。我就觉得天哪，我吃饭的时候从来不会还想到别人这样子，然后当时就觉得特别贴心，特别会照顾人，很贤惠这种。所以说我在这里最后再说一句我的愿望，虽然说这不是我的生诞，我的愿望就是那天我打开吃鸡的时候，我以为你也会打开吃鸡，然后你打开了王者荣耀，然后爱家说哇你玩王者荣耀啊，你就说看，对啊，看我对你好吧，我就希望你也能对我这么好。那不如你也下一个王者荣耀。不会，我不会玩王者荣耀，所以说我们今天回去就吃鸡。好好，可是你都说了要陪我玩的。好了好了，是我多余了，是我多余了。拿一只手，我陪你，残月佩佩，我们你有一，我可以双开，我有两部手机没有关系。你有没有两个人？你一边一左手摁吃鸡，右手这样，然后转头都被举报。对，生日快乐，谢谢。耶耶。Yeah. Yeah. 没有我就来咯，去吧。我写到一半笔没墨了，你就将就着听。好。对，你看你还有个生猪卡呢，跟大家写的差不多。对。美丽的星梦，美丽的星梦，居然有三只小猪，猪一星，猪二星，猪三星，嗨，星星妹妹。虽然出于前后辈坚实的感情，我应该星星前辈。但基于我们比铁还铁的姐妹情，虽然现在是我一厢情愿，但是如果你认同，我们就是两相欢喜，对，心灵相惜，对。然后
没有那么铁，其实也。我们人没有那么铁，关系。对，关系很铁。对，然后刚开始见到你的时候，觉得你白白嫩嫩，像小说里青梅竹马的女主角，又像个糯米团子，看起来就很秀色可餐，没有当时很饿的意思。那时候我们才第一次见面就要共舞擂荡，我觉得进展过于迅速，甚至不敢直视这两位前辈的脸。你看起来总是有种猫一样的感觉，让人想下手摸摸你，表示下亲近都不知道该从哪里入手，生怕你咬我一口。一开始，一个队开始时不时就会看见你笑，每次看见你笑，觉得这个女的笑起来可太好看了，你一笑灯光都暗了，因为你过于闪亮了。你好会说话。我上台前问过我可不可以说油腻的话，对。然后后来我们就是美杜莎同事，这位妹妹太性感，导致我看了好多你的舞来学习。这位妹妹真是个好榜样，以后多带带我。相处久了，发现你是个慢热害羞的小妹妹，总让人想捉弄于一下。说你小，其实你也很成熟，当然也不是那种意义上的，就是觉得你人很成熟，总是很贴心。我们熟起来是因为什么呢？大概是你像个小天使一样提着个水瓶，像个打水姑娘一样站在饮水机旁边跟我聊了半天开始，或者是在你们房间当个饭桶的时候，朱一新切萝卜的样子，现在都还深深地刻在我的脑海里。我当时就想办法，我说我如果是个男的，我得想办法娶了这个女的。当然我没有这个胆子，也没有这个能力。然后也可能是因为小猫咪连接起了我们的友谊。总之很感谢你在那些时光里陪伴我，总是用你的方式来安慰我，鼓励我。虽然每一次跟你聊天，你好像都不知道该怎么接我，或者我语速过快，你总是像妈妈一样温柔地用手抚摸着我稀疏的头顶，仿佛在给我一种力量。对，我感受到了你的力量。然后跟你在一起聊天呢，如果聊到悲伤的话题，我好像从来没看过猪猪哭。可能是因为我每次哭的都比你快，对不起，这么没用。然后很开心跟你一起相处的日子，然后不知道为什么我们现在已经这么熟了，虽然说认识的时间也不长，但是很开心拥有了一个星星妹妹。对，你真的是一个小甜心，很珍惜我们在一起的日子，以后也要一起好好相处，祝你生日快乐。谢谢，不用鞠躬。星星前辈，不要鞠躬。哀家前辈，没了吗？重头戏要到了。BGM 放起来，有歌吗？音乐，爱心框框出来了。是要坐吗？现在好紧张，我觉得我们应该坐。我又想坐在前面了。没有。这里的观众席位。我写的时候很没有头绪。看你这个分段有点像诗哎。你写的。没有，我因为那个输入法不太方便，然后所以就不太就是没有打逗号，就直接打提行。那我开始念了。这有狗粮，好吃。这有狗粮，好吃，好吃。狗粮给我，好吃，好吃。朱一新不知道该写什么，写之前还磨蹭了好久。该吃的吃够了，该玩的玩够了，终于开始了。说点什么好呢？嗯哼，怎么一到重要关头就词穷呢？感觉自己是个文盲。哎。认识朱一新好久了。和我困在一起的朱一新越来越好了，也谢谢猪猪把我带得这么好。就我说的可能是一些只言片语啊，因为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然后我也不知道念不念得完。前两天我们去动物园，我看到小河马一直围着大河马转，然后在水里扑腾扑腾的，然后你就说仿佛看到了曾爱家，然后我马上脸都笑烂了，然后你却接着说这一看就是他的老母亲，看来你是把我当妈了，然后无语。所以以后把你介绍给我妈，你跟她争一下谁更适合当这个角色吧。然后了解朱一新之前觉得他是一个不太能说话的人，了解之后更发现他不能说话。我很喜欢每次隔几个小时才能见到你的样子，因为这些时候你都会告诉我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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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东西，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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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起来话很多的样子。那天我们去拍 PV， 我因为在上课，你提前和 staff 去逛个动物园拍摄，然后你就跟我发消息说
这个熊可好玩了，你大家都去逗它，它会站起来，等会儿你来了我们再去逗。小浣熊太可爱了，游客在投食，然后有一只会搓手手求他们喂吃的，就刚你们视频里面看到的。光是看到这些文字，我都可以想象到你翘着嘴激动地形容他们的样子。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一般你在讲你在遇到可爱的东西、愤愤不平的事情和睡醒之前的梦，都会翘着嘴说话，而且你肯定会用很多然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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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能因为你一时半会儿想不清楚。翘着嘴是怎么说话？就是这个小浣熊好可爱哦，就这样的。我有这样吗？你有这样啊。有这样，你就会这么说，然后他们就一直搓手说，然后超可爱的，然后你会这么说话，对，然后很可爱就是了，看你说话很好玩，然后你以后可以多说一点话，然后，那是小浣熊，然后那天你跟我说，你不是很能笑得出来，你说，虽然经常会对你臭脸，但是你真的是让我笑得最开心，也是笑得最真实的人了。我很荣幸能成为这样的人，毕竟我说过，只有看到你笑了，我才会觉得这一天开始了。我不觉得这句话有多甜了，因为你不笑的时候我会很焦虑，如果你一天不笑，我一天都是自闭小孩。我吧，总体上来说不是一个太幸运的小孩，明明已经很努力去生活了，但是总有好多好难的事情，好难才能过去的坎儿，时间太久了，太多事我也不喜欢跟别人说，偶尔说出来也会表现得蛮不在乎，然后你就说在人家就喜欢在外面装，然后我承认我控制不住在外面装，就想嘚瑟一点，这样就不会被欺负，也比较不容易难过。但我跟你讲这些时候，你就会很嬉皮笑脸地说好可怜哦，这么可怜哦，这么可怜哦，自己长大啦，自己长那么大啦，真厉害，来抱抱。哦，就你说这种，你就好了不起哦，说这种话，让人怪想哭的。我们喜欢去吃一家日料店，因为喜欢吃芝士贝，就一次又一次的去。我不开心的时候，你总是喜欢拿食物贿赂我。有一次去吃晚饭，日料店还没到点的时候，我们就在外面转了转，附近正好有个学校，到了放学的时间，铃声一响，校门一开，小孩子都奔向自己的父母。看到这一幕，你就告诉我，以前你爸妈每天都要接送你，有一次把你忘了，你可生气了。然后我也跟你讲，其实我很羡慕小时候有人接的小孩，每次我都是挥手到最后一个人走回家的那个，其实很难过来着。可怜吗？放学没有人接。那你接？我接过。然后他就、他站起来。我好可怜啊。然后他就说完，他就说，他就说这么羡慕哦，那你到那儿去。他就指了一下校门口。我说你干嘛？他说我接你放学啊。就。那前几天真的接我放学了，就我很开心，所以也不就是你对我做的小事根本就不是什么小事，我觉得，因为你整个人就是一个不会说话的人，所以所有的干嘛你就是不说话，干什么你都不说话，然后所以你所有的行动，你不觉得行动更重要吗？但有些时候我没有办法理解了，女孩子真的很难懂，还就喜欢听好话，我知道了。你是女孩子，很多时候我都是很任性的那一个，很多小事我都在乎的不得了，我时不时把自己气得半死，你呢又不说一句话，我简直崩溃到暴走。我说我喜欢圣诞节，结果在平安夜我还在任性闹脾气，什么原因我都忘了，反正我就超级难过，坐在沙发上一不理人，一动都不动，然后你也不说话，就该忙你的还是忙你的，就是像刚刚就是 MC 的时候我生气了，他一般就是不说话就干自己的事情去了，然后我就更难过了，我就很崩溃。作为一个成熟的大人就是要这样子。我不成熟，反正我就其实我平时还挺成熟的啊，
又来了你。哇，是那个人他又出现了。然后到了12点，你就使着蛮劲儿把我拉到了门口，我都以为我们又要吵架了，我超级难过的。结果到了那里，就看到了一棵放在棉花里的闪着灯的圣诞树，旁边还有一个小礼盒放着你给我的圣诞礼物。期间全程没有说一句话，就只剩下我在那儿哭。我说了无数次，我再也不要理朱一星了，我要放弃朱一星，我要马上离开这里，我要走。然后每次。好笑吗？你知道有的时候朱一星更过分，他说我听习惯你了，你放弃啊。就很欠扁。然后每次他们都会来劝我，柯柯说两个人要好好沟通。然后灵芝说你回去好不好。小安说他只是不会表达，反正你们都说了吧，我不知道。大乔说我陪你晒太阳。徐楚文说徐慧玲也是这样。徐慧玲说没有，徐慧玲说朱悄悄跟我说她从来没有这么喜欢一个人。然后李策说开心一点，我给你这个蜡笔小新。瑟瑟不说，只是笑我。杨欣影则选择什么都不说，直接无视我，因为我日常前脚刚发了毒誓，后脚又疯狂打脸，我现在脸都被打成猪头了，在机队简直混不下去了，身败名裂，颜面扫地。我还记得那天艾佳跟我说我明天绝对不理朱一星，第二天昨天那个不是我，不是这样的，他那天在这里说朱一星我再也不要理你了，然后晚上在休息室我看他们俩就很奇怪，就怎么回事，就一个小时有两个小时吗？他们没有理，他们只是相约，我们没有说话哦，我们只是在一起打游戏，他在游戏里发消息你快过来。然后我现在身败名裂颜面扫地，希望你能负责。负责。在朱一星面前我越来越脆弱了，我也不想再当一个很装的人了，其实我都知道，我都不知道自己在伪装成一个什么样的角色，理由是什么。我一直努力奋斗想要的自由，原来只不过是更真实的看待自己。谢谢你让我真正的喜欢上自己，也谢谢你让我这么想要成为一个很好很好的人，想要变得好看，和你站在一起赏心悦目，想要学会流利的外语带你满世界疯跑，想要学会开车带你和肥渣去兜风，想要和你合买一套房子。我可以住住吗？请问你们开 party 证吧，我们集资助五块，我出99，我出9.9。想要和你一直在一起，所以才想要更加更加努力成为原来不能成为的自己，原来不能成为的过于优秀的自己，才能保证我想要的未来可以如期而至。我希望我们能够一起加油努力，长大一岁要更加努力哦，生日快乐。快猪猪说点什么或者做点什么，你压力很大的，不要在那站着。你要哭了吗？我不哭。我们都哭了，我们哭了。男人哭吧，哭吧不是罪。乖了。嗯、来吧，抱一下吧，抱一下。今天想吃什么？
我给你点。嗯。你。怎么了？老套路了，很没有意思哎。回去再说吧。好。诛心，诛心。好啦，没了。抱一下。猪猪不说点什么吗？抱一下，抱一下，抱一下，抱一下。你们在干什么？为什么要躲他？我们就这个姿势，就这样，把手扶举起来，就那个姿势，大家来，你们来，就那样拍合照吧。那我们三二一，祝朱一星生日快乐！哇、啊！我的爱心针，我崩了！可恶！好多个爱心组成一个大爱心。这个，你要回应，搜索甜的站不起来了。回应啊，好啊，要回应一下吧。干嘛？说到了猪猪说话的环节。加油！加油！哦，加油！加油！嗯、就是跟在家当室友也当了一年多了吧，然后。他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人，他特别会照顾人。然后，但是呢，我也发现他越来越幼稚，就是越来越需要我去照顾他。嗯，就刚开始我就是因为从小到大都是有人照顾我嘛，我就也不会照顾别人，就是饭来张口的那种。然后，但是到这儿了，我要开始学着照顾他，就是。我觉得自己长大了很多，然后他也教会我成长，然后我其实不想让你，就是因为我变得这么成熟的，但时人总是要长大，能为你变成熟我也很开心，然后希望你可以更成熟一点，就是经常表现出真实的自己，不要压抑自己，然后自己开心就开心，不开心就不开心，然后没有必要憋着。嗯，哎呀，不要说我了，不要说我了。好啦，你快乐。我这说一个题外话，昨天我跟爱珠出去吃完饭，然后吃完饭的时候特别。你一个人跟爱珠一起出去吃饭吗？你知道上次我为什么，本来我都不想去长沙了，我为什么要去吗？就是因为我觉得你一个人太可怜了。因为你要一个人跟爱猪一起去，你自己想不开。我习惯啊，鸡跟猪跟羊是一家人。你是鸡？没有。就昨天跟他们俩吃完饭，然后爱家就特别着急，一定要买一套新衣服。我说为什么要买新衣服？就一直在挑，一直在挑。然后追星都买了一套新的，他也没有挑到一件新衣服。我说可是，他说明天要参加冷餐啊。我说可是你平时的衣服也很好看，为什么要买新衣服啊？因为是参加猪猪的冷餐，所以我必须穿新的。然后，嗯，好了，开心点。重要吗？嗯，就有一种见家长的感觉。没事，你继续，你快总结一下今天的生日环节。给大家也说点什么吧。对。要不说就算了。快说，他们大老远来看你。谢谢大家来参加我的生日公演，然后真的非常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吧，就是经发生了这么多事情，你们还陪着我，然后不离不弃。虽然不知道你们还能陪我多久，但是我希望，你们陪着我的每一天都可以很开心。然后就是老话了，开心就好，对吧？然后所以就是希望你们可以因为我变得开心。对，就这样。耶！
那么再次感谢大家今天不远万里来看来吃狗粮，希望接下来能够继续欣赏我们精彩的公演。耶、yeah. yeah.
现。歌让他给你个来电，来俘获他的心，现在 action。多少泪，多少委屈和罪。
下来还有精彩的击掌环节和投票环节，请有序和成员击掌。耶！预备备。祝你生日，祝大家天天在这里，谢谢大家。
吵架，越发留越闪躲，感觉也是不可自拔。过去的忧郁全都抛下，属于我自己的自拔，过去的忧郁。